你们总有一种有色眼光来看着我，认为我所做的一切都是坏事。你只是一只奔波忙碌的小狗，一只很容易就撇开的狗。狗，狗是不要，不要，医生，我就是想我的狗，真的，瘸着一只脚。死啦！叶文昌，把枪还给我！还钱什么？快给我！还钱什么？还你钱！还你钱！放开我！